扫地机器人啊，咱过年不用扫地了。盘点小杨哥爆笑名场面。老李，灯开着我睡不着。那就滚回你房间睡。我就把你灯关了行吗？哪里？谁？你现在在哪？老李不好意思啊，我关错了，习惯了，同意关。不好意思啊。我说的是你这个屏幕灯，太亮了，睡不着，不要关。老弟，我买了一个翡翠手镯，你看是不是真的？假的，假的，怎么可能？我就证明给你看，它是真的。他们黑夜会发光，这是假的。老弟，怎么了？没事。今天什么日子？你俩不知道吗？还在这玩游戏？老爸，老爸，今天是你生日，老爸他们竟然在玩游戏。你自己看看这气。哎，这真是我生日哎！你在干嘛？老妈，生日快乐！我的妈咪，我的妈咪。Good morning to you. I love you. 老妈，你这个生日，老爸根本没用心。你就别捣乱了，行吗？你再听听他怎么唱生日歌的。我太激动了，居然没听出来。我的 morning to you， 我的 morning to you， 我的。不是新年了，我给你买条新裤子，祝你们兔年富富的。这裤子好像大了，不过没事，我给你买一件，现在做好。刘倩啊，你给你买的还有牛仔裤，好吧？这是试穿啊，套上，你套上试一下，看一下。没事，我还给你买了那个鞋子，你试再试一下鞋子，好吧？鞋子一定要擦干净，多帅！哇，这是高了，这是高了。老弟，喝茶。喂，不是，我有事儿想请教你。就我想问啊，你刚刚那样洗衣服，衣服能洗干净吗？干净，不行。啊，不是，干净就行。就是随便问一下。嘿，别喝，你别咽，因为这个茶是我刚才拿你洗过的袜子当茶包泡的茶，当茶包泡的茶。老爸，去把老弟叫起来呗。去。
不是老爸，我想了个东西要咱俩一起。不去。疯了，不去不去。停。老爸，老弟睡觉的时候最讨厌别人吵他，所以呢咱俩去他房间放着音乐扭一段。打烂了，扭扭捏捏说什么？让我们一起摇摆，我们一起摇摆，忘记所有。请来了呀！很多人一直有个疑问，就是我一脱鞋把我弟叫醒之后，为什么后面还要整他？一会儿你老知道，你会恍然的。哎呦喂！哎呦我服了，这个叫鬼子，你犯法！你就是不起来了是吧？你要是一直不起来，我就一直打你屁股。那要是老爸老妈来了，来去去去，就上来就来。老妈，你去把老弟叫起来。那孩子都睡了，你管他干嘛？不是啊，你上次不是说新年想穿汉服拍全家福吗？我给你买了一套汉服，所以啊，你去把老弟叫起来，咱们就拍。老爸，咱们一起。我不去。老妈，没必要呀，毕竟是亲儿子，你哪能用这个呀？像我一样拿个拖鞋就行了，对不对？哎，没啥，老妈，你先别急，我先去试探一下啊。我和你说啊，老爸老妈要来了，你确定不起来吗？我确定不起来。来，那啥，来，二十条裤子，你就看我疼不疼？就完了。啊！啊就知道玩，拿2000块钱。想啥？老妈不是想我们穿汉服吗？拍全家福，我买了一套汉服给他们。够了，我给你也买了一套，花了400多。还第一次穿汉服了你？放心，我给你买的是最帅的。老妈，这汉服可以不？好看吗？还行吧，老爸。你别笑。还有谁？你汉服不行咋的？准备一下。